驯鹿，冰河时期出现的物种，栖息在冰天雪地的童话世界。它们每年都会进行一次壮观的大迁徙，直到被人类驯养，依旧未改习性。几个世纪以来，驯鹿与萨米人一起演绎着史诗般的长途跋涉。萨米人是北欧驯鹿部落，是这片大陆上最后的游牧民族，他们一直沿袭着古老的生活方式。现代的萨米人有更多选择，但冰天雪地似乎对他们更有吸引力。艾伦和英哥是一对表姐妹，也是土生土长的萨米女孩。虽然正值豆蔻年华，稚气未脱，但他们已经准备展开艰难的旅程，成为下一代驯鹿牧人。大家好，我是马达，你正在看到的是《万物有光》第177期。本期节目让我们跟随驯鹿女孩踏上古老而神秘的驯鹿之旅。挪威有1/3的领土位于北极圈内。提到北极，我们的第一反应就是冷。没错，这里确实冷得要死，尤其是在2月份，白天非常短，温度跌到零下30度。每年这个时候，萨米人都会把自家驯鹿聚拢，赶进牲畜栏圈养起来。检查后挑出健康强壮的驯鹿，确保到了春天它们能够长途迁徙。通过观察牙齿磨损老化程度，就可以判断驯鹿的年龄。萨米人的驯鹿好比蒙古人的牛羊，如果到了年限无法完成大迁徙，就意味着要被卖掉或者杀掉，来获取鹿肉和皮毛。艾伦的妈妈非常喜欢这种传统的生活方式，清脆悦耳的铃铛在耳边回响，就像祖先的血液在心中流淌。艾伦和英哥正一天天长大，他们感受着北极的狂野，也由衷地热爱游牧生活。驯鹿处于一种半驯化的状态，仍然保留着很多野性的本能。萨米人需要适应驯鹿的习性，驯鹿也得适应萨米人的生活。正因如此，我们才能在几千年的岁月长河中一路相伴，走到现在。对萨米人来说，驯鹿是万能之物，他们的日常食物以鹿肉为主，所住的帐篷由鹿皮制成，十分抗寒保暖。他们所穿的衣服也是鹿皮做的，迁徙途中十分寒冷，穿上它比什么都管用。驯鹿头部的皮毛特别坚硬耐磨，就算想刻意钻个孔都不容易。萨米人用它来做鞋，既保暖又耐穿。驯鹿每个部位都有不同的用途，可以说全身都是宝。驯鹿的蹄子向外张开形成杯状，有助于它们在冰天雪地上行走。同时蹄子也能当铲子用，用铲子挖开积雪，可以寻找下面埋藏的苔藓。气温已经降到人类难以忍受的程度，但驯鹿却显得不紧不慢，悠然自得。因为它们身上的毛都是中空的，可以有效隔绝寒冷，这也是上万年来适应环境的结果。虽说驯鹿在严酷的气候中也能安家，但是还没到春天，它们就把能找到的苔藓全吃光了，所以不得不迁徙到遥远的夏日牧场。绝大多数母鹿都已经怀孕，在萨米人的护送下，它们可以顺利抵达牧场，补充营养，繁衍生息。迁徙出发的日期必须算准了，出发的太早，可能无法翻越连绵山脉；出发的太晚，母鹿就会在半路上产崽儿。母鹿体内的遗传密码告诉他们该出发了，主人赶紧跟在后面展开旅程。萨米人唯一要做的就是相信驯鹿的本能。艾伦的妈妈回忆道，在他小时候的一次迁徙中，突然遭遇极强的暴风雪，气温骤降，能见度很低，恶劣的天气对他们的生命造成很大威胁。但萨米人知道，只要跟着驯鹿走，就会有一线生机，因为驯鹿从不会迷失方向。今年的旅途已经开启，艾伦一家3代人共同努力，确保所有驯鹿都能安全抵达目的地。萨米人与驯鹿的伙伴关系已经延续数千年，从远古的摩崖石刻上可以看到，萨米人的祖先在捕猎野生驯鹿，后来又学会了控制鹿群并驯养它们。如今的萨米人已经用上现代化的工具，雪地摩托很大程度上提高了他们的劳动效率。过去他们只能靠雪橇和体力，
要想控制鹿群十分不易。迁徙路上遇到合适的地点，女孩们就地搭好过夜的帐篷。以前是用木材，现在换成了轻质钢材，操作起来很方便，几分钟就能搞定。驯鹿在附近吃东西，也可稍作休息。全世界的牧民都能歌善舞，萨米人也不例外。他们的旅途一路有歌声相伴，歌声像着暖阳，飘荡在雪原上，流淌在一代又一代萨米人的心间。他们想哭就哭，想笑就笑，想爱就爱，想唱就唱。萨米人的心就和这茫茫雪原一样，纯白无瑕，敞敞亮亮。艾伦说，有妈妈的歌声相伴，时间就像乘风而行，过得很快，路途也显得没有那么遥远了。每年这个时节，夜晚只有几个小时，没有多少时间去睡觉。次日，他们就遇到了第一个难题。今年的天气比往年暖和得多，雪地松软，驯鹿的蹄子容易陷入雪中，鹿群的行进速度逐渐变缓，山坡上的积雪提前融化，露出了斑驳的草甸。一些驯鹿想吃东西赖着不走，全家人不得不想办法让它们重新上路。在主人的驱赶下，它们才慢慢走进山谷。天气异常暖和，这反而不妙，因为冰封的湖面已经融化，他们绕了很远的路，花了更多时间，才把驯鹿赶到了对岸。姐妹俩打算在湖边钓鱼，先在冰面钻一个窟窿，和带漂的钓法不太一样。冰钓需要用手感觉鱼儿是否已经上钩，要想更爽一点，可以直接躺钓。才片刻功夫，艾伦就中鱼了。北极鲑鱼脂肥肉美，腹部为猩红色。在迁徙途中，冰钓是萨米人的传统，这为他们提供了额外的补给。他们在启程时就不用带太多食物了。旅程到了第9天，路程过半，距离出发地已有100多公里。孩子们不仅爱听外公唱歌，更爱听他讲故事。他跨过的每一座山，淌过的每一条河，都可以讲出引人入胜的故事。很多年前，外公在雪地里露营，有北极狼偷偷钻进了他的帐篷。因为有驯鹿的缘故，狼群经常会尾随迁徙队伍。牧民和狼是宿敌，为了保护牲畜，他们的冲突在所难免。1950年，挪威政府下令猎杀狼群，上交1张狼皮就能获得奖励。狼群遭到毁灭性的打击。虽然政令已经废止，但时至今日，整个挪威也见不到多少北极狼了。一到天亮，鹿群就要往前赶路。外公嘹亮的歌声唤醒了朝阳，沿着祖先的足迹踏过冰封的荒野，上千头驯鹿疾步而行。凌晨4点，雪地冻得很硬，驯鹿走起路来就容易多了。可雪地全冻住了，鹿群无法觅食，主人必须投喂一些苔藓，为它们补充营养。鹿群在原地休息，2个女孩子却开着雪地摩托一路疾驰，赶到汇合地点去见外婆。眼前这条公路车来车往，刚刚挡住了驯鹿的迁徙路线。政府在路边为牧民开了豁口，但他们必须暂时管制交通。只要穿上萨米人的传统服饰，司机看见后就什么都明白了。鹿群已经跨过河谷，途经白桦林，全家人变得更加紧张起来，因为这里有更加凶悍的捕食者——狼獾。他们被称为雪原上的孤胆猎手，其敏锐的嗅觉和强劲的咬合力，连北极狼都自愧不如。幸好这一路上保护得当，鹿群才避免了伤亡。姐妹俩拦住过往的车辆，鹿群浩浩荡荡跨过公路，来到对面山上。目的地已近在眼前，挪威北部的峡湾沐浴着初夏的艳阳，度过漫长而无声的冬季。冰雪融水化作奔腾的瀑布，历经3个星期的长途跋涉，整个鹿群终于抵达海边围栏。一艘改装的货船缓缓驶来，他们需要坐船到达对岸的小岛。挪威的海岸线很长，素有万岛之国的美誉，牧民们人均1个小岛都绰绰有余。艾伦家的岛足有200平方公里，海风温润，海浪平静。货船一靠岸，鹿群迫不及待地奔向牧场。
这里阳光明媚，水草丰美，鹿群将在这里度过富饶的夏季，旅途上的一切艰辛都值得了。这里没有北极狼和狼獾，唯一需要防范的威胁来自天上。白尾海雕是大型猛禽，一展可达2米以上，它们可以轻松猎杀驯鹿幼崽。金雕也在天上游荡，它们的食谱别无两样。冬季怀孕的母鹿都会在这里产崽，牧民要格外小心这些空中杀手。然而岛屿面积实在太大，鹿群处在完全放养的状态，主人实在难以面面俱到。这时候母鹿就要担起责任，保护自己的孩子不被老鹰抓走。夏季，挪威北部进入极昼，一天24个小时全是白天，太阳全天候加班，贴着地平线溜一圈又升起来了。幼崽们长得很快，再也不用害怕老鹰了。艾伦姐妹俩回到了家乡，来到学校学习传统文化和一些放牧驯鹿的先进知识。传统与科技的结合才是未来的大势所趋。每个萨米人都有一头专属于自己的驯鹿，通过千变万化、形状各异的耳标来区分，就像萨米人的身份证一样，每个人对应一个耳标。姐妹俩很小的时候就有了。北极的夏天很短暂，才刚刚站稳脚跟就被秋天踩住了尾巴。秋天赶走了夏天，还来不及展现缤纷的色彩，就将迎来霸道的冬天。还好鹿群充分利用了短暂的夏天，一个个吃得膘肥体壮。成年驯鹿颜色较深，半大的幼崽通体雪白。艾伦一家要来岛上接他们回家了，但他们首先要找到四散的鹿群，通过望远镜寻找，再把它们聚拢，分多个批次，每次300至400只，赶到海边的围栏里。艾伦的爸爸还有一项重要工作要做，在急速奔走的鹿群中，他们要精准地抓住幼崽，跟蒙古人套马一样，他们的技法有异曲同工之妙。艾伦姐妹俩正在苦练这门传统技艺，对牧民而言，没有比这更实用的方法。艾伦的爸爸为幼鹿切割耳标，并注射驱虫药，耳朵上切下的一小块刚好可以用来计数。今年新得了多少健康的幼崽，艾伦爸爸最清楚。标记好的鹿群奔向海边，现在母鹿没有怀孕，而且体力充沛，即使没有渡船，它们也可以横跨1公里，顺利越过海峡到达对岸。第二天，天气突然变得恶劣，还有少部分鹿群没有上岸。艾伦一家人忧心忡忡，时间紧迫，天气依旧没有好转，他们只能冒险让鹿群渡海。虽然海浪汹涌，温度极低，但在本能的驱使下，雄鹿首领跃入海中，大部队紧跟着他搏击风浪。艾伦爸爸驾着小船保驾护航，直到把他们安全送到岸上，整个鹿群按原路返回。2个女孩也在旅途中迅速成长。传统生活就像古老的歌谣，历经一代又一代人的传唱，宛如祖先的血液在心中流淌。这场辛劳而又奇妙的驯鹿之旅，让人自豪，催人成长。驯鹿是冰雪世界的精灵，萨米人将和他们一路相伴，永续长存。